些惊愕的脸，惨笑的脸，万念俱灰和平静的脸。扫射，扫射，扫射，尽情的扫射。那些潮水般涌过来的年轻的脸面，脸容多么的美丽！那些转瞬即逝的脸，多么的美丽！干掉一切美丽，干掉，干掉，干掉他们！扫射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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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扫射！又不过一滩滩血，血，血，这么多的血，这么多的血，好他妈的过瘾啊！这么多的血，权力永远会胜利，会一代又一代的传下去，但是自由，自由也会死灰复燃。一代又一代的死灰复燃，像黎明到来之前的满天星光亮，但是没有光亮，没有光亮，没有光亮。在共产主义乌托邦的中央，永远没有光亮。我们的心一团漆黑又黑又冷，像一座座焚尸炉，一点点烧毁死者的幻想。我们会存在的，统治我们的政府也会存在的，爸爸妈妈、爷爷奶奶、哥哥弟弟、妹妹、姐姐，我们一起走吧，在离地面三尺高的地方，我们的灵魂爬起来，一直朝前，一直朝前，我们总会找到没有枪声的地方，没有枪声的地方，我们多想躲进一片草叶。一根